De Papariff dans un moment difficile, hein? Ce n'est pas un 教宗secret在这个困难时期来到，当然，以色列活在水深火热之中不是新闻。尤其有一个脆弱分裂的政府，而巴勒斯坦整个社会都处于分裂状态下，这个困境加上困难重重，于是引起那些欢迎教宗的人感到焦虑不安，因为有人觉得教宗到访不合时宜。教宗一直强调，希望这次是一个和平的朝圣。我相信他可以做简短的祈祷，教宗能给予我们，也许是我们需要的形象，敞开我们狭窄的门。他在这里可以探望每一个人，他将表达父亲对世界的关爱，由一个地方转到另一个地方。这些围墙是肉眼看得见的，但有些是肉眼看不见的，像是分隔国家的围墙，也象征着分开人心与思想的障碍。为我而言，这是最触动我们的形象，于是我们可以想象新的事情将要发生。坦白地说，我认为在圣地的基督徒正期待着牧者向他们讲话，告诉他们留在这里的意义，说明他们身为基督徒受苦的原因。那么，他们可以继续居住在这里，为福音做见证。我想大家都希望教宗与青年见面，青年都渴望离开家园，当然不是全部的青年，感谢天主，某些勇敢的青年留下来，深信这是他们的家园，但我们需要教宗支持我们，在这里做出基督徒的见证。我们相信基督徒能在这个国家为社会做出贡献。我认为他在这个指标上可以帮助我们。这个国家长期需要基督徒的临在，尽管是属于少数，但却有一种深邃的基督信念。